道管这个公式是如何来的。大家只要知道，通过这个公式，我们只要给定两支队伍在90分钟内的平均进球数，就能够计算出两支队伍。果园一转就这样。真是。就这儿这个，您进来瞅瞅，从这一拐弯就到，反正就是挨着这，就是这个。电桃十几个了吧？真美。不是，您就要意向是吗？就往咱先改点这个。不要这个，我就来要这个油桃。是摘还是不摘？啊？行。不知道。收啊！他还没摘完呢，他还没摘完呢。有，要么让你看长袖。哎，够了。够了。好。您看这几天真是热的。其实说实话，它报这温度，它肯定是不准。这个您路上吃。谢谢。对，来，给我，给我。他们的油的，红的黄的。这可以，就是桃儿这个。给你们尝这个。它跟油桃不一样。来点，这你尝这个。我不尝，我就吃饱了。我上嫌弃。我吃饭。都看不出来。转一下，转不来。要点吗？这多少钱一斤啊？这多少钱一个呀？这个那个1块钱一斤，这大的，要吗？来一个吧，我听您的，我回去炒一个试试。就给1块钱吧。这油还好吃呢，10品种就在这儿。哦，这个5块钱啊。好，这个好吃，跟那不是一个品种。这怎么吃啊？这个也。拿来的挺是这个。可以吗？我不要。他给你倒点水冰。我也不要了吧。
了。